我们会深情拥抱，我们会一直到老，只要能够爱着你就好。如果这就是爱情，我都知道。张总，没事，张总，没事，小雨。媳妇儿，袜子和内裤都给你带的足够了，一天一换，穿脏了也不用管，拿回来我给你洗。好。还有啊，在外边出差一定得多注意身体，别看现在天热，但是也不能太贪凉。在外边一定要少抽烟，少喝酒，多注意身体。好。你看你一到换季就咳嗽，然后你还总抽烟，你这么喝会出去谈事能行吗？我给你准备了这个，里面有发酵虫草菌粉、孝心百利，给你放行李箱里了啊。走。行了，媳妇儿，别送了，赶紧回去睡吧。慢点开始了，安全第一，在外边一定得注意身体啊。哎，放心吧，媳妇儿，我去睡吧。